哇，你大喊楼很吵诶，你可以过去隔壁房间睡嘛。大喊楼也是一种病态。来，1分钟教会你解决这个问题。打呼噜是一种呼吸道狭窄的问题，如果严重的还会导致短暂呼吸停止。我们可以用我们的空心掌拍打我们的云门中府穴，加上我们用喉呼吸法，吸气，左右1分钟。早晚做一次，连续做7天，你有意想不到的效果，你学会了吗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